百孝经。天地众孝，孝当先一个孝字，全家安，孝顺能生，孝顺子，孝顺子弟必明贤。孝是人道第一步，孝子谢氏即为先。自古忠臣多孝子，君选贤臣举孝廉。尽心竭力孝父母，孝道不独讲吃穿，孝道贵在心中。孝孝亲亲则莫回言，习乎人间不识孝，回心复孝天理还。诸事不顺因不孝，怎知孝能感动天。孝道贵顺无他妙，孝顺不分女共男，福禄皆由孝字的天。将孝子另眼观，人人都可孝父母，孝敬父母如敬天。孝子口里有孝语，孝父面上带孝颜。公婆上敢能尽孝，又莫孝来又莫贤。女的书名先学孝，三从四德孝在前。孝在香港人亲近，孝在家中大小欢。孝子逢人就劝孝，孝化风俗人品端。生前孝子身价贵，死后孝子万古传。处世唯有孝力大，孝能感动得和天。孝经孝文把孝劝，孝父孝母孝祖先。父母生子原为孝，能孝就是好儿男。为人能把父母孝，下辈孝子照样还。堂上父母不知孝不孝，受穷莫怨天。孝子面带太和相，入孝出替自然安。亲在应孝不知孝，亲死知孝后悔难。孝在心，孝不在貌，孝贵实行不在言。孝子齐家全家乐，孝子治国万民安。五谷丰登皆因孝，一孝即是太平年。能孝不在贫，和富善体清心是孝难。兄弟和睦即为孝，忍让二字把孝全。孝从难处见真孝，笑容满面成亲颜。父母双全正一孝，孝思关寡亲引单赶紧。孝来光阴快，亲由我孝受由天。生前能孝方会孝，死后尽孝徒枉然。孝顺传家孝是宝，孝性温和孝未干。羊羔贵乳上知孝，乌鸦反哺孝亲言。为人若是不知孝，不如禽兽时可怜。百行万善孝，为首当知孝字是根源。念佛行善也是孝，孝仗佛力超九天。大哉孝乎大哉孝，孝以无穷孝无边。此篇句句不离孝，离孝人伦颠倒颠。念得十遍千个孝，念得百遍万孝，全千遍万遍，常常念消灾免难百孝篇。